大家好，接下来要跟各位说明的是我们2D 范例景星勋章。那成品图呢，就像右边这个画面。首先呢，这是我已经预先绘制好的一个圆形的中心线以及十字的中心线。那我们要做的事情呢，我们会来做一个等分的圆。首先呢，点选编辑工具。那编辑工具也是说呢，我们就可以编辑我们绘制好的一个图形，特别是在2D 的部分。点选这工具之后呢，点选这个圆，按 Tab 键输入等分层的数量为10等分，按 Enter。数量决定之后呢，我们再按我们的右键选择圆弧等分，只是说呢，我要在这个圆做10份的等分，并且针对圆弧，这样子呢，我们这个圆呢就会被等分成10份，10个弧形。那接下来呢，我又来绘制呢一个大圆弧。首先呢，我们要使用的功能呢叫做圆心和半径。圆心和半径点选之后呢，把滑鼠移到左上角的位置，点选，此时呢会拉出一个大圆弧。那我们的第二个点的位置在左下角这个位置。接下来呢，设定要保留的位置，先从第一点这边，再点击一次之后呢，再拉到上方右方这个点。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做好了一个圆弧的部分。一样，我们进到选取模式，选取这个圆弧，把它改到零图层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使用阵列拷贝的一个工具，来把这个绘制好的圆弧呢，做一个复制的动作。那我们会使用到的工具呢，是这一个放射状复制。一样，点选好圆弧之后呢，点选放射状复制，将圆心指定在正中央位置，并且设定呢角度呢分数是5，级是5，也就是包含这里是5，并且确定角度呢是72，按 Enter。这时候呢，该圆弧呢就会被我复制5份，每一份跟每一份的距离呢就是旋转72的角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做偏移的动作。在右上方这个功能呢，要我们选取偏移的功能。距离呢，设定的按 Tab 键设定20 mm， 按 Enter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点选线段往内偏移，依序点选线段往内偏移。往内偏移之后呢，大致是呈现这个样子，里面呢会交叉出现一个5边形的状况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使用修改。那修改呢，并没有说一定要照什么方向或什么顺序去做，主要就是您这边想要修改什么样子的线段。首先呢，我们会点选呢 Shift 压住之后修改这个线段，一样。记得每次修改都要按是 ESC 键，可以参考我们右边的图面。那除了说可以2条线段的修剪之外呢，也可以选择单条线段的修剪。总而言之呢，我们就可以使用到2条线段中的线段删除，或者1条线段中的1条线段删除。顺序并没有一定，只需要最后修剪成右边这个方式就可以了。若上面那个步骤呢，复制偏移的多条线段呢，就需要重复修剪。接下来呢，我们会使用到了2线相交的动作。2线相交只需要点选保留位置就可以了。比方说以左侧来讲呢，我点选这一边跟这一边，那它自己就会把2条线段呢修剪成相邻的部分。那这个指令是不需要点选 ESC 的。那这样子呢，大致上就已经完成我们的景星勋章。在标注的部分呢，因为我们的线呢是并没有垂直线或水平线的，
那我们需要标隐形勋章的宽度的话呢，我们会使用的标注呢叫做正交，也就是它一定是水平或平行的交点。点选上方这个点，再点选下方这个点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就绘制出来一个20mm的一个线条，这样就完成我们隐形勋章的绘制。谢谢。